啊，你有没有 rock rock rock？ 你会不会说 rock rock rock？ 呀，好棒哦！哦，Coco，宝，你可不可以跟妈咪说你的耳朵在哪里？哦，好棒哦！那你的鼻子嘞？鼻子，哇，好棒哦！眼睛呢？眼睛，哇，你不要比眼睛啊！这是什么？bird，好棒哦！小鸟 bird，要不要给大家看看？看，这是小鸟。佳怡会说 bird，bird 在哪里？吹吹吹，在哪里？在窗子外面。两个在窗子外面。bird，好棒哦！还有这边有一个大象，大象的眼睛。佳怡的眼睛哦，好棒哦！那佳怡的鼻子嘞？bird 在外面对，佳怡的鼻子嘞？鼻子，佳怡你的鼻子嘞？那耳朵嘞？耳朵在哪里？耶，好棒哦！